葱油饼是一种中式烙饼，以面粉、水、油和葱花制成，外皮酥脆，内层松软，香气扑鼻。葱油饼的做法有多种，有的用热水和面，有的用冷水和面，有的加入发酵剂，有的不加。不同的做法会影响葱油饼的口感和风味，各有特色。葱油饼可以单独食用，也可以搭配其他食材，如鸡蛋、火腿、豆浆等，增加营养和丰富度。葱油饼是中国各地都有的传统小吃，尤其在北方和台湾很受欢迎。葱油饼不仅美味，而且简单易做，是一道适合早餐或下午茶的佳品。